平常在学校，我们会有牧场实习的课程，防疫是不可或缺的流程，所以我们在下牧场前都会换上工作服。我们在实习的期间观察到猪只有咳嗽的状况，咳嗽会造成猪的生长变得缓慢，然后成本增加。现在现场大部分都会使用抗生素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随着健康运动的兴起，还有抗生素的滥用，我们希望使用甘草来替代抗生素，来解决这些问题，达到健康的目标。为此，我们将健康猪和咳嗽猪分成5组，并观察其免疫反应、氧化压力和细胞凋亡的表现差异。为了避免交叉感染，我们在进入畜舍前都会先采消毒踏槽。为了增加实验的准确性，实验中喂饲的猪只我们都是一只一只独立喂饲的。在喂饲试验前和喂饲试验后，我们都会进行抽血。实验中需要透过观察 DNA 来分析基因的表现。血液中的白血球具有遗传物质，所以我们利用其中的 mRNA 翻转录为 cDNA 来进行生理变化的分析。抽出白血球后，要萃取其中的 mRNA， 后续翻转录为 cDNA。在抽 mRNA 的过程中，因为 mRNA 比较脆弱，容易受到环境中的 RNase 的破坏，所以实验中使用的药品跟耗材都需要先使用 DEPC 处理过，然后要在无菌操作台中进行实验。因为 mRNA 不稳定，所以要尽快反转录为 cDNA 以便保存。过程中需要尽可能降低温度，所以我们会在浅盘上放冰块来降温。为了分析 CD4、CD8、SOD、P53 的基因表现，我们设计了各基因的因子，并利用 PCR 来进行 DNA 的复制。接下来我们会配置洋菜胶来进行电泳，将 PCR 的产物利用洋菜胶具有空隙的原理来分离不同长度的 DNA。电泳利用 DNA 带负电的原理，通电使同性相斥，产生推力，让 DNA 向正极移动。根据以上的实验步骤，我们可以得到以下的实验结果。我们使用了 CD4、CD8 来观察免疫反应，而 SOD 的部分则是氧化压力 ，P53 的部分则是细胞凋亡。为了确保健康猪只在实验过程中没有因为环境的影响而造成不良的反应，所以我们观察了图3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免疫反应、氧化压力和细胞凋亡的部分都没有明显的差异，因此我们可以推断出它在整个实验过程都是属于健康的状况。而图4的部分，我们则是比对健康对照组和健康喂饲甘草组的喂饲前比较，也可以看到免疫反应、氧化压力和细胞凋亡的部分都是没有明显的差异，因此可以推断出他们实验前都是属于健康的状况。而为了确认喂饲甘草会不会对于健康猪只有不良的影响，因此我们有了图5的比较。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免疫反应有明显的上升，而 SOD 的部分有明显的下降。而图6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健康对照组和健康喂饲甘草组，它在 CDA 的部分也有明显的上升 ，SOD 的部分也有明显的下降。因此，我们可以知道喂饲甘草不但不会对健康猪只造成不良的影响，而且还可以提升它的免疫反应和降低氧化压力的部分。另外，为了探讨甘草对咳嗽猪的影响，我们另外设计了咳嗽组，还有咳嗽喂饲甘草组。我们为了分析咳嗽组在整个喂饲试验过程中的生理状况，我们分析了他们的 CD4、CD8 免疫反应、SOD 氧化压力、P53 细胞凋亡。从这张图可以看到，各基因的表现都没有显著的差异，显示咳嗽组这个猪只，它在整个喂饲试验的过程中，它的生理状况都受到了咳嗽的影响。另外有一组的猪只，它是后续要喂饲甘草的。我们在实验开始前，先拿它和咳嗽组去比较。同样，这张图可以看到，各基因的表现都没有显著的差异，显示这组的猪只，它在喂饲试验开始前，也都受到了咳嗽的影响。
在5天的喂饲试验过后，我们可以看到，在采食甘草的猪只，它的 CD4、SOD、P53的基因表现都显著的下降。我们再拿它和咳嗽组的猪只去做比较，同样可以看到 CD4、SOD 还有 P53的基因表现也显著的下降。由此可知，喂饲甘草可以降低猪只的 CD4、SOD、P53的基因表现，来缓解咳嗽对它的不良影响。最后，我们的实验目的就是为了要达到减抗的目标，所以我们另外设计了一组施打抗生素的咳嗽猪。从这张图可以看到，不管是喂饲甘草或者施打抗生素，都可以有效的降低它们的 CD4、SOD 还有 P53的基因表现。而且不论是喂饲甘草或者施打抗生素，它们的 CD4、SOD、P53的基因表现都是相似的，表示不管是喂饲甘草或是打抗生素，都具有相似的成效。因此，在未来我们可以应用甘草在咳嗽的猪身上来减少部分抗生素的使用，达到减抗的目标。我们的报告到此结束，谢谢大家。